问你是不是用个资法、欸、已经外泄这么久了，我们这个讨论从去年到现在，在追究责任，问你们行政调查流程都推给检调在侦办。我现在只问你说，那就为国民，就为国人，我的个资被公务机关外泄的时候，是不是用个资法？如果有外泄的状况，当然适用个资法。所以需要通知当事人，对不对？如果有外泄的状况，那现在就是确定外泄了。你们有通知当事人吗？有要求吗？到现在没有人被通知到、欸，哎，你们有通知吗？内政部有通知吗？健保署有通知吗？劳动部有通知吗？有没有通知？没有。个资法的规定是个资外泄以后查明后需要通知当事人，那现在还在检调查的过程。所以你现在是等检调查明？那请问一下，民间机关也是要等检调查明之后才要通知吗？照你这样子的流程跟标准，完全是两套标准。政府机关就慢慢来，民间机关要马上通知。现在任何一个当事人他个资被外泄了，都是处于一个不确定、不稳定、随时可能被诈骗的风险，应该立即马上通知。你已经知道他个资被外泄，是谁外泄不知道，检调在查明的是怎么外泄，但外泄的事实已经发生，都应该要马上通知。为什么你们不用通知？到现在不通知，什么时候要通知？还要等到检调三审出来才要通知哦。因为大家也很关心这个诈骗集团的金流，我们如何去防堵哦？那我们发现说，这个第三方支付平台哦，沦为诈骗集团的洗钱工具。那在防堵的过程中呢，其实往往是面临时效性的问题哦。那近三年呢，我们所查缉的虚拟账号高达12398件，其中利用第三方支付的就占了一半哦，将近6124件。那整个诈骗集团的这个流程，我们可以看得出来，从招募人头的人头公司，到开设第三方支付，成立这个所谓的虚拟账号，到诈骗被害人的过程中呢，我们发现最重要的就是从拨款到人头公司的这个实体账户，这中间的第三方支付呢，应该要有效的去阻断。可是呢，我们发现说，从去年到现在哦，这个诈骗的金额高达56.1亿，但是查扣的金额只有6.2亿。在其中呢，去年有一个案子呢，这个洗钱的账户哦，高达645个，金额高达100亿，但只查扣了3亿多、哦。所以整个过程中最关键就是如何能够及时的阻断金流，防止第三方支付公司把这个钱拨给这个诈骗集团的业者。那我们实际了解就是说呢，相关的警方在办案的时候发现说，这些被害人哦有这些虚拟账号，那虚拟账号到警方哦了解之后呢，还要请银行去调查了解说，哎，这个虚拟账号是属于哪家第三方支付公司，再由第三方支付公司去阻止拨款。这中间可能事隔1天到2天，所以没有办法去及时的防堵。就这个部分的流程，金管会有没有了解说，警方如何能够在得知这个诈骗被害人受到诈骗汇款之后，到第三方支付公司去付款，这之间的流程能够更快速？我记得我们刚才有跟谢委员这个问题很重要、哦、我们加强跟内政部的这个资讯的联系。刚才局长有说有一个平台7月底之前就会建立好，那这样资讯的分享会更快。7月底之前才有这个平台哦。那因为这个问题从去年到现在已经这么久了，我不知道建一个平台要这么久的时间。就是说，在你这个平台建立之前，目前有没有一个及时的管道协助警方？我先跟你报告，未来只是连线，现在有电子平台是可以交换，只是希望更快，不是说现在没有。那你们现在的流程大概需要多少时间？从警方得到这个虚拟账号到阻止第三方支付公司去拨付款项，这中间的时间大概是多久？我可不可以请庄局长给您报告？谢谢。报告委员，这个只要被害人拨打165的专线的时候，我们那个银行这边就会透过那个就是才那个廉政中心，它会有一个平台，就是说这个就是一个这平台大概多久时间？这个它就会尽快的，尽快是多久啦？
因为现在的问题就是说，警方在办案的时候就是发现这样子的问题，就是说还要通知银行，然后银行才去去通知第三方支付公司。那这样层层的这个传之后呢，最后其实金流早就已经这个钱都已经拨付了，没有办法及时的主诈。所以就这个部分呢，警方也是希望说，是不是金管会能够要求银行把这些开立虚拟账号的业者名单，可以直接提供给警方，跟警政署一起来协助阻止这个第三方支付公司来拨款。报委员，因为我们银行法还有一个就是银行秘密的问题，就是相关的存款、还有汇款、还有放款的资料是必须要保守秘密的。那我们并没有要个资哦，我们只需要知道说这个账号是属于哪一家银行，那我们可以及时的通知银行，去要求这个第三方支付业者能够停止拨款。可是现在的状况就是说，我们警察必须要转金管会转银行，然后再转来转去哦，这中间其实旷日费时啦，已经来不及阻止诈骗集团把钱领走了。报委员，我们刚刚除了就是说这个虚拟账号的哪一些银行是属于哪一家银行的时候，我们会透过165专线还有联征的这个平台，让所有银行业通通都知道。那除了这个警示账户外，后面如果万一他钱真的是转得比较快的话，我们后面还有一个联防机制，就是受款的那家银行我们也会知道，然后同时也会通知他说，如果这个从警示账户转过去的那个受款银行，他也要去圈存这个受款的金额。这个案子我们刚刚讲这个100亿有提领这个只查到3.3亿多的这个案子，它就是华南银行的账号008，那最后汇到一个95307开头的业者，所谓的派维尔科技股份有限公司，但实际上就是一家博弈业者。但是这个家公司到底是做什么，是哪一家公司，其实只有华南银行自己知道，警方也不知道。所以当民众呢去报案的时候，警方必须要去问，那才能够由银行来警示等等。那这中间的过程就产生这样子时间上的落差，让诈骗集团有机可乘，才会发生说诈骗了100亿，最后只查扣了3亿。那如何防止这样的事情发生，就是现在民众最关心最在乎的。那金管会要做的事情就是越快越好的协助我们警方在办案，协助我们这些第三方支付公司来阻止这样子的一个汇款。那以目前你们的所提供的平台各方面，其实已经来不及阻止了，现在就是问题就在这里啊。委员，您的问题非常非常重要，但是这个刚跟您报告7月会完成这个机制，是警政署在主导，那银行工会这边在配合的，那这个平台就会符合您的期待。但是这个平台我们还是认为说没有办法符合现在警方办案的要求啦，所以我们希望说金管会能够要求银行把开立虚拟账号的业者名单可以提供给警方，跟警政署一起来研拟如何辨识、如何联络，不是只有这个平台哦，因为你这个平台还是需要时间去做这样子的一个联络。那警方如果能够及时、直接、立即通知第三方支付业者，可以更快速的去阻止这样的拨款。报告委员啊，那个我到目前一直都没有说第三方支付有一部分应该是数位部在处理了，但是这种金流部分，金管会当然责无旁贷，会配合警政署。所以我们希望说金管会能够会同警政署啦，就这部分如何立即直接的通知第三方支付业者，以现在你所谓的平台是不是能够达到这样的效果，还是警方其实需要这样子的业者名单，那你们可以怎样的提供，能够互相有一个共识，委员，这是我们希望的。这个现在的平台就是配合警政署的需求去设计的。好，那我是不是再请这个数发部还有这个国发会可以上来一下，谢谢。因为这个投资广告诈骗的部分呢，目前有说要采取实名制，但我们发现现在的法令还是仅限于有对价关系的广告那针对这些一页式的网页诈骗，甚至 FB 里面有很多的社团，在 LINE 的里面也有很多的标股群组的投资，这些目前还是没有办法事先的预防跟阻止，也没有办法要求实名制，对不对？委员，这个部分实名制确实没有办法，但是LINE 这个部分他们有用其他的机制正在处理。对啊， LINE 的部分就是检举啊，上次这个唐凤有讲啊，问题就是这个检举本来就有啦，
跟我们政府部门所做的事情一点关系都没有。那现在大家所在乎的就是说，现在这个层出不穷的这样的诈骗式广告，尤其是一页式的网页诈骗，我们到底有什么方式来防堵？也就是说，目前有很多透过一页式广告诈骗的这种金流等等哦。请问我们数发部，我们可以要求他们提供说，哎，这个广告的购买者是谁？哦，金流等等，他们会提供吗？有没有要求提供？数发部，这我们是民主法治的国家，我们没有这个法律授权，我们做这件事情。所以我们过去从来没有要求过，就对了。我们可以请他们提，我们可以请，比如说类似 GoDaddy 这样子的网域代理商提供，作为如果要法律有侦办的需求的时候，但是事先我们没有办法。所以我们有没有请他们提供过啊？我的意思是说，这些一页式广告在 GoDaddy 上面有诈骗的时候，我们有没有请他提供金流？如果检调机关有要需求的时候，我们都会转达。我们都会、啊、有没有这样的例子？他们有没有提供？这个我容我会后回去查询再提供委员。来，法务部或者是数发部或国发会有没有了解？有没有这样子的状况？他们有没有提供？因为据我们了解，现在警方办案就是遇到这样子的困难，他们就是不提供。他们就是不提供，因为他们觉得说，啊，我跟用户之间可能也有个资等等的问题，所以他们拒绝提供。那我们有没有进一步的方式？因为我们发现很多都是透过这种一页式广告诈骗。那你数发部不能说，这件事情我们会协助，但你实际上你根本不了解状况。现在就是遇到这样子的状况，所以我们才请数发部积极的处理。怎么样积极的处理呢？我们跟美国之间有没有像司法互助的协定？我们有没有要求处理？有没有建立这样子的一个处理的方式跟流程？因为已经被诈骗了这么多钱，但是我们追回的是少之又少。那到底这件事情是谁来主责，谁来处理？跟委员说明，如果说我们的检察机关有必要透过台美司法互助的管道，那么华部会协助他们来跟美国请求他们来协助调查。所以像现在一页式广告诈骗这么多层出不穷，已经诈骗国人这么多钱的情况之下，你们到底有没有做过要求提供这些金流的资料，实际广告购买人的资料，到底有没有这样子的状况？还是被诈骗了数百亿之后，你们还是没有透过相关的机制流程去处理，民众报案了钱追不回来，你们也没有去跟美国这些公司交涉，从而也没有去要求要去查这些人相关的金流资料，那我们报案到底在报什么意思的、啊？难怪只追回这么一点点。我现在就问你们这些官员们，你们到底有没有做过这样的事情？有没有要求提供资料？有或没有？不是说我们会来要求，已经被诈骗了这么多这么多一页式广告诈骗了这么多例子，你们到底有没有要求提供过金流资料？因为报告，我知道是我们法务部有透过司法互助跟其他国家来请求他们协助相关的一些。比如账户或者金流的资料，但是哪些国家这个部分数字多少，可能要弄会以后再提供给。所以像现在一页式广告诈骗这么猖獗的问题，就在于说这些资料根本没有办法取得，不管是金流，不管是实际广告购买者。那我们未来有没有什么样的方式去交涉，去要求我们的主管机关有没有针对这个部分去处理？我希望你们有一套机制来协助，让国人知道说，未来如果一页式广告诈骗，我们可以及时的追回金流，我们可以要求他们提供资料，而不是在这里一问三不知，这不是我们想要看到的。所以就这部分，是不是一个月内能够提供给我们关于一页式广告诈骗，未来是不是可以要求提供相关的资料、个资、金流等等？那针对这个部分，你们如何来防堵，好不好？那最后我要再问一个问题啦，就是说关于国人个资外泄的部分哦，因为国发会是主管机关，我们发现之前像 Iron、像华航等等这些民间的公司层出不穷的个资外泄问题，当时主管机关除了开罚之外，都要求要通报遭外泄的当事人。可是我们政府包括户政资料的外泄，包括健保资料的外泄，包括劳保资料的外泄，有没有主动通知我们资料被外泄的个资的当事人？需不需要通知？跟委员报告，有关于公务机关的，因为资通安全设备的个资外泄是适用资安法，所以是由数位部来主责。啊，是不是适用来数位部？是。这个部分。委员刚刚提的两个案子，现在目前都在司法侦办中。现在问你是不是用个资法？已经外泄这么久了，
我们这个讨论从去年到现在，在追究责任，问你们行政调查流程都推给检调在侦办。我现在只问你说，那就为国民，就为国人，我的个资被公务机关外泄的时候，是不是适用个资法？刚刚国发会说由你来回答。如果有外泄的状况，当然适用个资法。所以需要通知当事人，对不对？如果有外泄的状况，那现在就是确定外泄了。你们有通知当事人吗？有要求吗？不是我通知。我们看一下个资法第十二条，公务机关或非公务机关违反本法规定，导致个资外泄等等，应查明后以适当方式通知当事人。到现在没有人被通知到，你们有通知吗？内政部有通知吗？健保署有通知吗？劳动部有通知吗？有没有通知？要不要通知？要。有没有通知？没有。跟委员报告，那个个资法的规定是个资外泄以后查明后需要通知当事人，那现在还在检调调查的过程。所以你现在是等检调查明，那请问一下，民间机关也是要等检调查明之后才要通知吗？照你这样子的流程跟标准，完全是两套标准。政府机关就慢慢来，民间机关要马上通知。现在任何一个当事人他个资被外泄了，都是处于一个不确定、不稳定、随时可能被诈骗的风险，应该立即马上通知。你已经知道他个资被外泄，是谁外泄不知道，查明检调在查明的是怎么外泄，但外泄的事实已经发生，对不对？这个国家内政部都已经承认了，就应该马上通知。为什么你们不用通知？到现在不通知，什么时候要通知？还要等到检调三审出来才要通知哦。高委员的这个问题相当重要，但是我看你们好像都没有答案。你们事后给高委员一个书面报告，针对是不是要通知当事人，什么时候通知？我希望你们一个礼拜之内能够针对这个问题，能够给我们书面的回复，并且告诉我们后续如何处理，好不好？好，公务机关通知的处理，我们会给委员一个答复，谢谢。接下来请罗明才招委。